因为耶稣对上帝敬你，咱拢正做一家人。因为耶稣，因为耶稣，正做上帝子民。因为耶稣正做神，因为耶稣的革命。因为耶稣咱有过我的灵性，我已享受主我命，我已给人的注定。因为耶稣奉心三也主注定，咱拢正做一家人。因为耶稣，因为耶稣，对上帝敬你，咱拢正做一家人。因为耶稣，因为耶稣，正做上帝子民。因为耶稣当敬拜，因为耶稣无阻碍。因为耶稣必主稳住三款台，有时欢喜当饮食，有时苦当当相比。因为耶稣三竿苦三款地。因为耶稣当敬拜，因为耶稣无阻碍。因为耶稣必主稳住三款台，有时欢喜当饮食，有时苦当相比。因为耶稣三竿艰苦三竿地。因为耶稣当敬拜，因为耶稣无阻碍。因为耶稣必主稳住三款台，有时欢喜当饮食，有时苦当相比。因为耶稣三竿艰苦三竿地。我宣告在我里面的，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。我不属这世界，我高举耶稣的名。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，满有能力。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，我勇敢站立。我的盼望就在耶稣基督里，在你里面满有平安，生命泉源就在耶稣基督里，有主在我里面活着。我宣告在我里面的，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。我不属这世界，我高举耶稣的名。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，满有能力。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，我勇敢站立。有耶稣在我里面，没有惧怕，能战胜仇敌。有主在我里面，没有惧怕，爱得胜有余。有主在我里面，没有惧怕，能战胜仇敌。有主在我里面，没有惧怕，爱得胜有余。我宣告在我里面的，比世上一切更有能力。我不属这世界，我高举耶稣的名。我
我宣告在我里面有活水涌流满有能力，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，我勇敢站立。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，我勇敢站立。有耶稣在我里面活着，我勇敢站立。阿们。主耶稣是活水，是力量的源头，依靠主我们就蛮有能力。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，凡事都能做。求主带领我们谦卑的来依靠他，因为上帝阻挡骄傲的人，赐恩给谦卑的人。我们一同用谦卑的心来敬拜主上帝。求你给我一颗谦卑的心，给我一个受教的灵，好让我能走在你的旨意里，如同耶稣的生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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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帮助我更多的祷告，帮助我更深的依靠，单单相信你，深深敬畏你，一生要跟随你。帮助我更多的祷告，帮助我更深的依靠，单单相信你，深深敬畏你，一生要跟随你。单单相信你，深深敬畏你，一生要跟随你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恩典满满的主，我们感谢你，主要因为在你满有慈悲怜悯，在你满有恩典，求主你帮助我们，让我们更多的依靠，更深的依靠你。主，你带领我们检查我们的心思意念，主，让我们成为你所喜悦的人。主，你赐了信心，让我一生拢来跟带你。信心，求你也安慰我的心，赐稳定，让我中间辛苦白疼，心内白白的人，主啊，你拢来安慰，你安慰一切
囝仔信你、群地你的人，愿平安伫阮的中间，伫阮一切，伫阮当中敬拜你所有的人的中间。主啊，阮将今仔日的敬拜、荣耀拢归互你，求你伫阮的中间掌权。安尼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门。我的心神啊，你着学讨耶和华，毋通袂记得伊一切恩惠。伊赦免你拢总的罪，医好你拢总的病。伊救赎你的性命，脱离死亡，用仁爱甲慈悲做你的免流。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请起立，咱做伙来吟圣诗。圣诗第222首，上帝做阮代代帮站，请吟全首。我
上帝最我代代望着，高追求来望，不留个高求你照顾，最我的我望候。兄弟请坐。咱做伙压头来祈祷。亲爱的阿爸父上帝，万军的耶和华，你是至权、至大、至尊的神，你是全能的上帝，荣耀的君王，全地拢要敬拜阿多你，一切荣耀拢要归伫你。感谢主。阮大家欢喜聚集伫你的圣殿，敬拜阿罗你，借着牧师的讲道，听你的话语，享受你的恩典，对你有来满满的恩典。阮感谢阿罗你，阮是何等的福气！感谢你疼惜阮，为阮牺牲你的性命，赐予阮机会，通好做你的囝儿。我要感谢你，敬拜阿罗你。主啊，当阮咬一口气，阮就感谢你，赐予阮性命，因为你是性命的源泉。当阮常常失迷、行无路，拢是你亲自伫保护甲引带。当阮背逆做歹囝，是你牵阮的手倒转来，将阮小命命。当阮伤悲受委屈，是你擦消阮一切的目屎。阮知影阮是你的宝贝，你的陪伴永远伫地。主啊，恩典遮尔大，阮要安怎来报答你的恩典呢？你的恩典是阮脚前的灯，路上的光。阮要一世人跟对你，感谢主。阮要常常祈祷，为着全球病毒来流行、天灾的地变、环境侪变化、战争的无常、物资豆豆起价，真侪人的性命受到艰苦，生活受到影响。求主你保守，看顾阮的心灵，你的帮助甲医治，常常缀伫阮。主啊，阮的人命真正软弱，信心常常不足，求你坚固阮的信心，加添阮的力量。阮常常借着祈祷，倚靠主，求你保守阮每一位兄弟姊妹，满足因的欠缺。互因伫基督内面无得惊吓，时时得到帮助，充满信心、喜乐甲平安。主啊，阮的教会将要庆祝150周年的时，互阮会当看到你爱阮去做、去准备、去传福音，也会当看见教会的需要，兄弟姊妹彼此的需要，互阮会当彼此相听。彼此帮助，大家会当团结和谐。感谢主，阮也为着苏贞长老甲伊的家人来祈祷。虽然阮突然失去阮敬兄郑国兄，阮心内真正白目、艰苦、毋甘。伫侪活动当中，拢有伊为阮帮助的形影，主啊！但是阮永远相信你一切作为是搬过阮个人的心思意念，叫你亲自安慰因的心，安慰阮的心，互阮的天国兄会当安息伫你的怀中，也借着教会兄弟姊妹互相的帮助，
互因会当得到温暖甲三天。求你搁一再来进入阮的心，坚固阮的信仰脚步。阮要将兄弟姊妹，无论是家庭、工作、学业，一切拢交托互主。求你施阮祝福，互因会当得到满满的平安甲福气，也互阮服侍兄弟姊妹，哪服侍哪甘甜。主啊，阮的礼拜将要开始，求你的圣灵降临，开阮的心门，借着牧师的讲道，互阮的灵命得到造就，会当复兴你的教会。感谢主，阮安尼深深祈祷，拢是奉着耶稣基督的圣尊名来求。阿门。大家咱做伙来启应，启应文第10篇，伫圣诗后壁面。1013页，诗篇第27篇。现着，这我来客，兄弟来应。上主是我的光，我的拯救。上主是我性命的保障。虽然歹人攻击我，对敌吞食我；虽然大军扎营包围；虽然对敌发动战争。我对上主求一项代志，互我一世人踮伫上主的厝。我拄着患难的时，伊会甲我藏伫布边内；伊会甲我放伫石盘顶。我要伫伊的宝瓶欢喜献祭。上主啊，我求叫你的声，求你听。你对我讲，上主啊，我来朝见你。叫你毋通受去赶你的奴仆。拯救我的上帝啊！我的爸母若气杀我，上主啊，求你指示我应该行的路。毋通照对敌的心愿，甲我交互因。我深信一件事，着信靠上主。这声，以上。谢谢献诗，今仔日圣歌队要带领咱做伙来献的诗是。为这块土地，阮深深祈祷，请。
感谢圣歌队美好的歌声。再接咱做伙来信仰告别，咱用祈祷主祷文，请起立。请，愿伫天灵地，愿你的名圣，你的国临到，你的旨意伫成，伫地灵亲像伫天灵。阮的日时，今仔日予阮赦免阮的辜负，亲像阮也有赦免辜负阮的人。无伫带阮入地狱，着救阮脱离迄个歹的。因为国、权能、荣光，拢是你所有，代代无尽。阿们。请坐。再接，咱做伙来读圣经。今仔日所选的经节伫出埃及记第19篇第4到第6节。听这显着，我来读，大家注心来听。出埃及记第19章第4节，我对埃及人所行的事，恁拢看见。问看见我怎样，亲像鹰鸟的翅排恁，带恁来跪伫我。但恁若实在听从我的话，遵守我的约，就伫列邦中，恁要做我家己的宝贝，因为全地拢是我的。第6节，恁要归伫我，做祭司的国，做圣洁的百姓。这话是你所着甲以色列人讲的。以上。再接咱的牧师。国成牧师要为咱讲道，伊的题目是上帝的大能，上帝的大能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大家平安。拄咱所念的敬拜的诗歌，咱拢诚做一家人。因为耶稣，咱同敬拜；因为耶稣，咱诚做一家人；因为耶稣，咱得到主爱。愿主施恩帮助咱，互咱甲忧伤的人做伙同忧伤。愿主疼惜咱每一个人，咱同心来祈祷。主，你诚做阮的瓦壳帮助，因为你有大的气力，怎样引带一些百姓出埃及？你嘛怎样引带？住伫台湾岛屿所有的百姓，当阮面对侪的挑战甲苦难，无论是伫经济、伫国防、伫外交，我拢拄着侪困境。主，你来引带施恩阮的执政者，互因有够遐气力来引带、来带领全国的百姓，嘛求上帝你帮助，互阮拄着威胁的时，你来诚做阮的帮助甲瓦壳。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圣主名来求，阿门。咱知影上帝对世间的工作一直拢在进行，不管伊怎样引带，伊会施恩惠对咱每一个人施伊的恩惠，对社会施伊的怜悯，对国家施伊的稳定甲疼痛。所以上帝的工作是不断咧进行。有当时咱无法度用语言来形容，侪伫上帝恩典的内面，愿咱会当搁较侪信心来荣光主、来荣耀主、来见证主、来服侍主。诗篇111篇有讲着讲耶和华的作为本来就是大伊拢考察咱，所以伊所行的是尊严甲威严，伊的公义到永远。伊行基事，互人纪念耶和华有恩惠、有怜悯。伊行基事，互咱纪念。对今仔日的经节来看，上帝做伫犹太人，做伫以色列百姓，就是一件互咱会当肯定、会当行的基事，因为引带以色列百姓来出
埃及。所以咱看见上帝大的规律、大的能力，因为红海会当分开，以色列百姓行伫大地，会当通过红海。照今仔日咱来看，这是真正是神业甲技术。透过摩西所举的拐指引红海，所以红海就分开。摩西迄支拐是有能力、有规律，因为伊弹落，竟然会当变做一只啥？一只蛇。伊指尼罗河，尼罗河就变做亲像火的种会熄伫的河水。求上帝帮助咱，有伊的权柄赏赐摩西，赏赐伊所竞选的人。像是咱嘛知，咱做一个基督徒，咱有上帝互咱的权柄，就是做上帝的囝儿。上帝大的开力会当拍败这个对敌，嘛对埃及人来警告上帝的手是大有能力。所以今仔日经在讲，上帝亲像鹰鸟，伊的舌遮尔有力，将咱背伫伊的身上，而且佮带咱来归向上帝。愿主使用帮助咱。伫出埃及记19章的第4节，就有讲，咱做伙来读来。我对埃及人所行的事，恁拢看去，佮看见我怎样亲像鹰鸟的舌陪恁，带恁来归伫我。咱佮做伙来读一解来。我对埃及人所行的事，恁拢看去，佮看见我怎样亲像鹰鸟的舌陪恁，带恁来归伫我。即句话就真做咱今仔日的帮助，因为即件大的事做伫对敌，犹太人的对敌。因为犹太人伫出埃及第一关就拄着红海，即关实在是真困难，因为头前是海，后壁是安那对边，这个叫进退两难，这个前没有逃路了，那后有追兵，要安怎？所以摩西怪发生作用，伊指引红海，红海水就分开，互百姓行大地，互因每一个人拢保存性命，这是真见证。所以咱无论咱拄着任何的困境，咱头前无出路，后壁有对兵，有时可能是咱失去工作，有可能咱的身体出了问题，有可能咱的心情非常会低落。愿上帝帮助咱拄着困境的时，有上帝来引带。所以各位兄弟姊妹，咱来掠着这位上帝，这位真神。所以咱是上帝的百姓，愿咱每一个人伫困求的时，主是伊大的开力来帮助咱。所以咱爱愿意互上帝做工伫咱的身上，安尼上帝的开力才会当显现。咱今日所看到上帝伫红海行即个大能力。出埃及记14章第21节就讲，摩西海伸伊的拐，耶和华就找东风，互海水一暝就退去，水就分开，海变做大地。三国演义咱知影讲，孔明安那借东风，孔明去借东风，感觉这是一个伊透过看气象来做一件事。总是咱看到伫圣经出来，记上帝就用大风东风，互海水一暝就退去。所以什么人有这个大开力？是咱的上帝，是咱的主，连风拢听伊的指示。当耶稣行伫水面亲近学生的时，学生惊吓，讲哇，这是什么？是怪物。彼得想要来就近耶稣，虽然信心无够，想要沉落，但是耶稣甲伊伸手甲伊救起来。了后，耶稣指责大风大雨，然后就平静。耶稣学生才明白讲，连风连雨拢听耶稣的指示。愿上帝使用帮助咱，因为咱的大自然是上帝所定。咱看到百姓
大声学了上帝，学了主。这是出自摩西的歌吼，15章第1节。伊就摩西的歌就讲哇，因伫即场的战事，因赢，毋是出自因的开力，是出自上帝将遮的马甲骑马，拢淹没伫海中。有人去考古红海，有发现讲古早时代埃及军兵的物件，嘛当证明即件代志是真实。古早埃及的历史，伊嘛有记载足侪民族伫遐做奴隶，嘛有记载着犹太人希伯来人伫遐做奴隶的故事。即件代志是真是实的。虽然上帝帮助咱，法老的军队、法老的军兵，是迄当时我想是应该是上界先进的军队，应该是上界先进的部队。因为犹太人迄时阵还无形成一个国家的形式，只有一个民众尔定，所以伊要应付正规的部队，就那亲像民兵要拍正规的部队一样。所以耶和华是溃力，是咱的歌诗，是咱的拯救，是咱的上帝。伊说百姓讲我要学了你，伊亲像老爸一样，是咱的上帝，要尊重。伊将耶和华是战士，伊的名是耶和华。法老的车辆、军兵拢已经伫海中，伊特选的军长拢沉伫红海内面。对于第2节到第4节，摩西的歌唱出因对上帝的学了，因将这荣光归予上帝。所以摩西背后的溃力是甚物人？是上帝。摩西将这的事拢归荣光予上帝。真侪人拄着困难的时，感觉讲上帝已经弃杀伊。有当时有人认为伊会当拍倒对敌，是伊家己，毋是上帝。所以若无归荣光，无学了上帝，无归荣光上帝，无学了上帝，安尼主怎样将伊的亏力施了伫咱的心上？所以上帝信任摩西，摩西敬畏上帝。对摩西的歌，咱就会当读出来。有一个故事讲，一个老人咧讨戏的人，伊看到头前哇，拢乌云，天变暗。伊用伊的经验来看，讲有可能大风大雨，伊就准备要倒来入港，要休困。拄好有一个少年的讨戏人，毋惊死，拄好要出海讨戏。所以，这个有经验的渔夫，有经验的这个讨戏人，甲伊讲，头前乌天暗地，可能有大风大雨，咱做伙倒来。这个少年人就笑伊讲：你实在是太胆小了，你实在是非常的小胆。伊无听考劝，就直接要去讨戏。这老阿伯有经验的讨戏人讲：安尼我对你后壁来看，我惊你真正是小看大自然。果然无偌久，就拄着大风大雨，船用要沉落去。然后，这个有经验的老讨海人救这个少年的讨海的人。当时咱想讲，你真正是小胆，小胆的心，毋是无荣光上帝，是安那误判形势。敬畏上帝才是智慧的根本。愿主帮助咱，咱今日看见上帝用伊大开力的方法，有甚物方法？上帝用真高明的方法，用海话，甲咱背伫伊的膝仔顶。这是上帝的方法，毋是人的方法。因为上帝意念拢悬过人的意念，上帝的想法拢悬过人的想法。上帝用真紧的速度，因为鹰鸟要掠伊要食的物件，速度拢真紧。有人测过这个速度伊若要掠兔仔，要掠鸡仔囝。拢是非常用紧的速度，所以当人伫上帝面前，咱悔改的时，上帝拯救救赎
马上就临到。所以上帝用这两种的方法来帮助人。第一是悬的方法，第二是紧的方法。这两种方法拢超过人所想象、所想会到的。上帝用救赎来成这个大快乐的工作。所以各位兄弟姊妹，上帝的工作悠然持续，因为救赎的人会当得到福气来得到救。出来奇迹，咱看到上帝透帮以色列百姓，这个目的是要互咱信上帝的人知影讲上帝救赎的大快乐。上帝用独生圣囝来救赎世间人。咱知佮过2礼拜，咱特别进入受难周，特别进入过偌济。受难周，咱来甲耶稣做伙同受难。迄礼拜拄好拄着连续假期，所以提醒每一位兄弟姊妹，咱爱甲耶稣做伙同受苦，用咱的心来甲耶稣同受难。今日的经节伫第5节到第6节，都已经有甲咱指示上帝是安那是守约的，因为伊竞选伊的选民。所以遵守我的约，伫第5节，遵守这个约，才会当成做选民。咱知影旧约，圣经记载旧约对有几个故事，其中一个故事就是亚伯拉罕的故事，了后就是出埃及的故事。这两个故事成做犹太人因永远心中纪念的故事。了后进入新约，就是用耶稣基督做一个中心，所以。当咱咧收圣餐的时，就是已经进入新的约，用耶稣基督的生命来所设的，用耶稣基督的血，来所设立的新的约。第二，知影讲咱是属上帝，所以伫万百姓的中间，咱竞选咱成做伊的子民。对第5节是祭司的国度，咱是伫祭司的国度的内面，伫信仰内面。有一个概念叫万民安怎？万民皆祭司，所以咱每一个人拢是祭司。迄个祭司就是咱来警醒咱家己，成做圣洁。咱成做祭司是透过耶稣死伫十字架顶，伊的保护赎回咱。所以每一位信徒，咱祷告，咱会当祈祷来到主的面前，咱会当用咱的祈祷来恳求上帝。所以每一位兄弟姊妹，恁替教会祈祷，恁替兄弟祈祷，拢是教会兴起、教会兴旺的规律。所以咱逐个每一个人来看伫教会的需要，看伫兄弟姊妹的需要，嘛看到家己的需要。你偌久无祈祷？你偌久无参加祈祷会？你偌久无做祭司的任务？就是咱每一个人，咱来到主的面前祈祷。有当时咱也无操练，有可能上帝将这个权柄甲你收回来。所以祈祷的勇士是不断兴起、不断建立、不断来起造上帝的国度。所以万民皆祭司，每一个人拢是祭司的角色甲身份，因为耶稣死的时，迄个布里离开的时，是每一个人拢会当亲近到伫迄个至圣所。当咱祈祷的时，就是来到主的面前，迄个至圣所。了后，咱是分别做成的百姓，就是圣洁的国民。所以，伫祭司的国度有圣洁的人民，这个圣洁的名非常的高贵，就是咱每一个人是耶稣基督用伊的保护来遮看咱。所以，当咱是罪人的时，上帝用伊的圣洁来清洁咱。愿主帮助，用伊的救赎成就这个大能力。有一个美国人，伊叫做约翰沃纳梅克，伊是一个生理人，伊是一个真出名的生理人，因为伊开设了美国第一间的百货公司，会当讲是第一间的百货公司。咱知影讲，咱大家有路边看到迄百货五金百货。我伫台南道小北百货，我来到台北去看了小北百货，
表示讲即个人的生理做了真大，全台湾拢有伊的据点。即个概念对什么人开始？对约翰沃纳梅克开始，伊就开始经营即个百货，即个五金即个物件的生意做了真大。伊嘛捌互美国政府甲伊指派来做即个邮政局长，所以伊是一个互政府所使用。但是你敢知影伊的性命？自细汉，伊就是一个基督徒，伊真爱读圣经，伊是一个敬畏上帝的生理人。伊伫60岁的时阵，伊来做一个分享，做一个见证。伊就摕一本破破烂烂的圣经，逐个人讲，我每一届投资拢会当得到利益，我每一届做生意拢得到利顺。但是我人生最大的投资，就是我伫12岁时，用2块外的美金，买一本红色皮的圣经，当然不是这本啦，对，他写英文，对，这个是中文，这个我也找很久才找到，所以咱看到讲圣经唔是放伫恁兜的册架顶面，是爱不断的掀、不断的掀、不断的看。伊讲这本圣经是人生上界大的投资，因为这本圣经伫12岁我得到了后，我开始读，因为12岁我有这本圣经，改变了我的人生，嘛成就了今仔日的我。所以伊是一个真好野的人，是一个富人，伊有伊的生理场，伊做真多的投资，做真多大的买卖，但是伊讲上大的投资，就是一本圣经。这本圣经造就今仔日的我。各位兄弟姊妹，你的圣经伫倒？咱主日学拢有送圣经送了咧，无读，只不过是一本圣经。圣经毋是互你摕出来赶鬼用的。我有伫宿舍讲有闹鬼。有人就拿他的圣经出来，不是，不是安尼。圣经是爱从上帝话甲咱，帮助咱食落去了后消化，甲伊行出来。所以各位兄弟姊妹，当咱看到这个故事，嘛，互咱诚做一个帮助。这个约翰沃纳梅克伊讲，我做政府官员的时候。我是副业啦，我做主日学的教师，才是我真正的工作。那果然，伊伫教会嘛侍奉，伊真正就是要教导囡仔。互咱伫工作的顶面，互咱伫侍奉的顶面，咱毋通袂记得上帝，袂记得主，就是爱常常来熏读圣经，成就了，然后咱每一个人对主互咱所交托互咱的任务，互咱伫读圣经的内面得到主互咱的精神。所以，这个约翰沃纳梅克，伊真做经营百货的天才。我想是圣经的道理帮助伊，是圣经的真理来帮助伊。这本圣经有可能真做传家之宝，真特别。我常常伫二手的册店去找到圣经，有一区宗教册圣经。台南有一条路，差不多有7、8、5、6间的二手书房迄时阵拢去遐找，因为册较俗。竟然会看到圣经，有当时现，这啥物人送啥物人的，佮写伫顶面。各位兄弟姊妹，圣经是上帝话，是无价之宝。圣经的真理，圣经的教导，咱爱甲伊读入去，甲伊行出来，安尼才是非常的重要。圣经毋是放伫册架顶面。我相信咱每一个人即摆登录圣经，即摆圣经免钱的，偌好的，圣经，你看即个咱看即个兄弟，伊几年出世，
1838年，迄个前世纪，圣经对遮尔啊大的帮赞，成做伊人生真大的帮赞。伊人生上界伟大的投资，是伫即本圣经的内面。愿主的话来引带帮赞咱，愿上帝的话来更新咱，愿主的听来听咱，是透过圣经。咱三个来祈祷。天父上帝，你真做阮的帮赞甲倚靠，祝你行大的开力，互阮当亲亲来明白，互阮当亲亲知影主你有缘做工伫即个时代。主透过你的话语，互阮来看见你大的开力，你大的竞选，因为你的国度来扩大，因为你的拯救要临到。主啊，恳求你。互阮会当对圣经来明白你，互阮对圣经的教导来知影主你的权柄，愿主你的话常常来警醒阮，来引带阮。愿主你互阮看见你大的开力怎样伫你所竞选的百姓的内面来引带因，来离开受捆绑做奴隶的国度，进入自由的迦南地，进入丰盛的迦南地。主你怎样引带因度过困难，度过难关？阮知人有人的本性，有时人性亲像犹太人伫旷野，因会吵闹，因会责怪，因会因为无水无肉伫遐埋怨。有时阮看到这是人性，阮要怎样伫你的拯救的内面，知影人性是软弱？知影人生需要透过你的教导来更新，恳求你帮助阮，互阮对信仰的内面、对信心的内面来得到更新。愿你的话成做阮快乐的帮助，因为你亲像鹰鸟的翅，遮尔啊勇壮有力，将阮背伫你的膝顶、膝骨顶。祝你嘛引带阮，会当伫人生拄着困难的时，来帮助阮来度过，嘛帮助阮的教会，因为阮需要兄弟姊妹的祈祷，需要兄弟姊妹的参与，需要兄弟姊妹做伙为着教会的事工来度无。愿上帝你施恩引带，祈祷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主名来求，阿门。感谢牧师美好的勉励吼，咱大家做伙来拍拼。接着，咱做伙来用回应诗圣诗第201首，圣诗第201首，上主做我至好牧者，请起立吟全首。
请备办心来奉献，也请即献的同工来帮咱来即献。现在，请起立，咱来吟奉献的诗。现在，请坐。说接，咱大家做伙来读金句，伫咱的周报正面下骹，咱台语读2遍。请，我对埃及人所行的事，恁拢看见，搁看见我怎样亲像鹰鸟的翅陪恁，带恁来跪伫我。我对埃及人所行的事，恁拢看见，搁看见我怎样亲像鹰鸟的翅陪恁，带恁来跪伫我。出埃及记19章第4节。小姐，欢迎甲报告，请问今仔日有头一届来教会兄弟无？无吼，好，请大家拍开周报。咱来看报告。本会消息：第一，本会设到150周年庆典活动，目前排定如下面吼。第一，3月11日，常年团契悠悠欢乐150吼。第二，3月12日，青少年复兴特会伫花语堂，这也已经举行过。第三，6月18日。下晡设到150周年感恩礼拜。第四，6月22日，泸州马街日的导览吼。第五，9月10日，设到150周年社区分享音乐会。请大家为以上这个聚会献上守望甲祈祷吼。第二，4月第1主日，4月2号是咱的中秋主日吼。即礼拜是为着耶稣受难的周吼。拄好拄着清明连假，请信徒伫个即周间吼，以安静的心甲主同受苦难，尽量避免喧哗娱乐的行程。第三，教会伫受难周安排特别的聚会，伫礼拜3有祈祷会、受抹油。第四，礼拜4有洗脚礼。礼拜5伫西区有伫咱遮吼有西区的联合礼拜圣礼典吼。敬请大家会众来参加。第四，国外节4月9日
过活节的赞美礼拜，这是联合礼拜9点开始，请大家一齐来敬拜，庆贺领受救主，互国我的性命大能甲毋忘。第5，信德奖学金，经过审查，得奖的学生有台湾大专组林品仪、国中组李怡恩、蔡婉华、国小组廖君荣、蔡硕哲、陈友谦、陈以恩、陈颖天、洪云熙、洪子敬、洪浩晴、洪子涵等等。定伫4月9日过活节赞美礼拜中来颁发得奖的学生，请亲自出席来领奖。第6，安歇主怀，咱敬听用定国兄吼，是咱淑珍长老的翁婿，伊伫个3月18日蒙主恩调，伊享年是68岁。定伫3月26，就是今仔日下晡3点，伫咱的教会举行追思告别礼拜，愿上主亲自安慰遗族，并赐下对伊未来的平安。第7， 5月13日顶晡的9点到12点，咱的台北中会传道部要举办初阶的中职训练会。专题是你所领受的积分甲职务立功明笔。第2是明白授予你积分的体制，甲你着顺服的法规。地点是大稻埕教会，4月30日报名召集吼，请中职同工踊跃报名参加。第8，第2季4月到6月复赛轮值表已经公布，各位同工请注意个人的复赛项目甲日期。时间中若有无方便，请自行甲其他的同工交换，也请通知办公室。第9，新眼光读经的2023第2期的读本吼，一条新活路已经放伫个咱1楼的招待桌。欢迎咱的兄弟自由来索取。个人伫厝内吼，每日会当依伊的进度来灵修。第10，每礼拜2的顶晡9点半到11点半吼，伫咱教会要开办书法班吼，你的用品家己传吼。要对咱的林慧珍吼，慧珍姊吼。伊的指导吼，每期3个月吼，即期是对3月14到6月13吼，报名费是200块，欢迎邀请咱社区的朋友来参加。若有意，请咱的传道组叶秀兰长老来报名。第11，顶礼拜六3月18日吼，咱的教会有三角影吼生态的。旅行甲三角教会礼拜堂的欣赏吼，伊伫个咱陈国成牧师带领同工甲会友吼，总共有11个人参加。12，咱的礼拜5 3月24吼，有迄个228的周年纪念吼，刘马沟15号吼，特映会吼，伫淡水教会。咱有2位牧者吼，带领咱的同工甲会友吼，总共5个人参加。今仔下晡伫新店教会本地也有吼，但是咱下晡因为定国兄的追思礼拜吼，所以咱有取消吼。因遐无取消，是咱遮会取消吼。13，每礼拜3下暗的查经祈祷会，欢迎大家踊跃参加吼。团契消息，上年团契今仔日伫台语礼拜后，伫咱教会1楼要举行3月份的例会，请兄弟礼拜煞会当留步参加。具体的相通，请大家
为着遮吼周报遮所列的吼兄姐吼，侪项的艰苦病痛啦，也是因的工作吼，为因来祈祷吼。好，以上。咱受咱州的活动有公告伫周报，你若要参加吼，请伫下面的公报栏来填写，因为咱洗骹咧爱准备毛巾，吼，爱跟迄当日你若来参加的人，咱穿尽量不要穿裙子啦，吼，不要紧，咱就来教会，吼，咱有一个洗骹咧，耶稣最后迄礼拜的行程。就是伫礼拜四有最后的晚餐，以及食饭饱后食饭的时了后有学生洗骹，吼，咱就是照安尼拜四洗骹，像拜五已经有圣餐，所以咱拜四的圣餐，本来要守圣餐，大家煞去拜五，拜五咱伫遮有联合的即个受难日的祈祷会，拜三咱嘛有一个祈祷会，伫耶稣还未受难进前吼，咱知影讲有即个家抹油的即个妇人人怎样抹耶稣的骹吼？所以话上帝帮助咱，若要敢要参加的，请留一下名，互咱知影讲当工要来准备即个物件吼。以上。接着咱做伙来吟圣诗第387首。荣光归圣父上帝，请起立来吟全首。徛咧，咱请牧师为咱祝祷。愿主耶稣基督恩典，被上帝疼痛，圣神甲咱整大家三级之地，对即时到永远无煞。阿门。请坐。直到闭会。